截至刚刚过去的周日，洛杉矶县大火已造成24人死亡，16人失踪，洛杉矶地区数千所房屋被毁。国家气象局发布了严重火灾状况的红旗警告，风速达到每小时50英里，山区阵风达到每小时70英里。专家表示，Santa Ana 风仍然十分强劲，周二将会是最危险的一天，空气也十分干燥，目前面临非常危急的火灾天气条件。洛杉矶县消防局表示，另外有70辆消防水车抵达现场，帮助消防员扑灭火焰。周日也通过飞机投下阻燃剂，防止山坡着火。截至周日上午，其中最大的2场大火 Palisades Fire 的控制率在 13%，Eaton Fire 的控制率在 27%。火灾原因还在调查中，根据 AccuWeather 的初步估计，目前的损失大约在1350亿至1500亿元之间，可能是美国有史以来经济损失最大的火灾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